家好，我是叶水美。今日要来带大家来跳有氧拉丁舞。今日的助教是来自美丽的谢祥义老师，好，还有我们的彭玉玲老师。好，要来带大家一起来暖身。好，请大家跟着我一起做哦。好，两只手往上提，然后合掌往上延伸。好，胸两个 U 片，好，延展。我们数8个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弯奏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回正。好，向上延展。好，头看天花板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回正。来，双脚打开。来，将你的手往你的左边延伸。来，我们的臀部，来先左右律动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弯片。好，将你的手延伸到你的右边。好，加上臀部动作，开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完成。来，将双手打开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的手由前面画一个圈，转到后面。好，U 数。好，往上延伸，转到后面。好，一样是一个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加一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很好，回正。再来，我们来做我们的肋骨。好，肋骨的线条。来，请向右边，膝盖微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很好，来，手拿起来。好，在头上交叉放下。好，下一个动作呢？好，我们的手平举往后摆动。当你往后摆动的时候，脚掌要提，脚掌要捏起来。好，向后背。好，脚掌捏起来。好，向下来做哦。好，好，预备，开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最后一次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很好。来，我们先来做一个双手往上延伸，再打开，吐气。好，那暖身就都要得喂。好，接下来，吉鲁巴法铺来本大家来练习哈。首先，跳一个舞步，滑轮步。好，左脚开始前进，前进一步。好，右脚旋转来的时候，转方向，退后一步，回来。好，左脚前进一步，好，退后。好，滑轮步的意思就是。脚一前一后，好，左脚头前面，右脚旋转来；左脚头后背，右脚旋转来；左脚从前面，右脚旋转来，然后退后，好，这就叫滑轮步，一前一后。身体啊，尽量袂停动，用野位，好，野位来转机，野位转机，野位转机，数尽量安静，哈，袂停动，好。让我们的腰部，腰部来扭转，这是滑轮步，也哈，可是哦，你的左脚改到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7、8的时候，老师打开来，
好，7、8，好，然后我们右片的臀部往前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我们往上推2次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滑轮步，改到哈，左脚开始的滑轮，哈，来，左脚先点着，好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臀部给它推2下，好，这个没问题。以后用右脚向用滑轮步都转去哈，右脚开始前进，前进一步，左脚舒展来，退后一步，左脚舒展来，前进一步，左脚舒展来，最后7、8的时候，好，右脚推的时候，然后右手拿起来。好，这个是滑轮往右片，好，再滑轮，好，走回来，好，改到哈，滑轮步从左脚开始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行转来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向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等于滑轮步呢，右片，好，向左脚开始行，用右片行过去8拍，再从右片再行转来左片8拍，好，然后再改刀，好了，示范给大家看哈，改刀哦哈，左脚开始哦，好，预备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。他还係同大家提醒呢，哈，數哦，盡量冇停頓，盡量冇停頓。意思就係野尾腿扭，哈，盡量野尾腿扭，好，冇身體留腳向下行，好，安尼就變成向手向腳，哈，同方向，安尼跳起舞來會動慢，個起唔起，好，盡量手來固定，用安尼下半身，好來扭腰，哈，好，改到哦，好，安尼手盡量的固定。好，尽量的固定，来从左脚开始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滑轮步的时候，头去行的时候，脚。做的话，尽量用脚尖，好，用脚尖，好，用脚尖来力，哈。所有扭的动作呢，脚掌都要提高一点点，用我们的脚掌，好，脚掌就是脚尖的部分，来开始用安尼来扭，千万莫规只脚的，人安尼要扭唔会停痛，哈，安尼要扭唔会停痛，啊，介意到哦，来用脚掌的位置哦。更要微微的提高，好，2只手尽量摆在你的腰部两边，莫停的让身体转，好，莫停的身体转，好，来手固定了，好，预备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走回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好，这是正面的动作。现在呢，我们来侧面再来演绎一次给大家看哦。我们来示范，我们侧面，好，太卡头侧面的看一下动作哈。来，滑轮步开始哦。好，手拿在我们的腰部两侧，好，来脚跟微微的提起，开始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回1、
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侧面的动作哈。刚才讲的技巧，一天太个耳抖练习哈，那跳舞哈，一天要扭腰哈，扭腰的时候，那脚掌一天要提起来。那扭的时候，那手轻量而老，上半身跟下半身做我们的胸方向，做我们的下半身扭向右边，身体要转右边。安尼法你就会同方向的话跳起舞了就会不好看又不平衡哦哈。你再改一道一样哈，你从左脚开始哦。好，滑轮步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大开来7、8。好，推臀部哦，推臀部的时候，你脚对天来，要用一点点力量哈，臀部向荡过，好，臀部向荡过，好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送量多5、6、7、8。好，再推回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，数向荡过哪个？7、8。好，胸仰哦，安左脚向臀部哦，向天来下起嘛去推向上面。好，向往上推。好，1、2、3、4，推2次，5、6、7、8。好，非常好，再改一道哈，滑轮步。好，左脚点点，好，开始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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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这就是我们吉鲁巴的滑轮步哈。它不是很困难。之前有跳一个步位哦。说之前跳高高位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然後1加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再接到人的滑輪步，好，對音樂隨一度開始跳起哦。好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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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5、6、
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很好，我们转个方向再一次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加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泰嘎好不嘛？好，泰嘎都跳会动好哦，继续加油。